哎，这女子看着有些眼熟，好像上次来过，也上过那登仙梯，最后又下来了。不过上回明明是一男子打扮，但那张脸看着很像是同一个人。看看，还真的上去了。有人指着走上登仙梯的那几人，他们在这边这么久，还没有见过有人趁着夜色上去，也不知道白天黑夜会有什么不同。与此同时，登仙梯上的冷华几人一脚踩下，只感觉陷了进去，如同踏空一般。要以灵力平衡，借力而行。凤九站在他们身后看着，几人当即照做，平衡好体内的灵力气息后，这才往上走。摒弃杂念，坚定心中的信念，迈出的步伐不要犹豫。凤九在他们身后看着，看着他们四人迈着步伐踏着云梯一步步往上走。冷华感觉每一步都如同在平地一般，他一步步地往上走，没有感觉到压力，直到走了约莫50步，终于感觉到了这登仙梯上面弥漫下来的强大威压。他调整着呼吸继续走，尽量让自己心态放平，脑海里什么也不想。罗宇、范林、杜凡三人原本是相差没一两步，然而当他们到了50米之后，明显速度也慢了下来。凤九走在后面，看着他们往上走，看着到了80多阶的时候，范林、罗宇以及杜凡已经额头渗着汗水，脸色微变，却仍然咬着牙试图再走。见他们抬起步伐后，迈步想要走出却无法迈落时，凤九的声音便传入他们的脑海中，88阶也是差不多了，你们先下去吧，让冷霜、白倾城、灰狼还有影衣上来。几人心神一定，听到他的话后抬头往前看，这一看不由微怔，冷花居然还在他们前面，而且还迈着步伐往上走。他们心头微讶，却也没有说什么，而是朝凤九行了一礼，转身往下去了。凤九看着他们下去以后，这才看向前面的冷华，迈着步伐又跟了上去。